加盟这么好赚，为什么加盟主不自己赚？那今天就借由高雄加盟展来实际了解一下加盟这样子的商业模式，真实到底在玩什么把戏。加盟这个模式其实在社会上一直存在极大的争议以及对于这件事情的误解。那为什么会有这些现象产生呢？最主要就是因为加盟者认为付了加盟金，所谓的加盟主就应该让他们用最轻松的方式赚到钱。那其实站在我的观点来看，想要成功，想要赚到钱，不会单单只是因为你买到一个商业模式，或者是你拥有了一个好的经验，其实里面有非常多可能包含到了你的心态面啊等等，这些都是可能影响你成败的关键。那今天我们借由实际正反两派的论述，我们来理解看看到底该如何用一个客观的心态来看待加盟这个模式。好，那我们进入到会场，其实可以看一下我们今天的最主要参加加盟组的这些店家到底有哪一些。其实整个重点主轴都环扣在餐饮业，那我大概分析了一下，大概有4到5间是早餐店，10到11间左右是饮料店，再4到5间是炸物，那其他的比较特别，像是一些洗衣吧或者是一些加水站等等，其实都环扣着两个重点主轴，一个是自动化，一个是简单化。而整体的投资了，这样我刚刚简单逛一下，大概都落在200万到100万这个区间。那既然是既简单又自动化的模式下，为什么还会导致加盟这样子的模式是失败的？那我们待会就实际来访问这些加盟主吧。Go。好，那我们就实际来访问参加加盟展的民众，到底对于这件事情有什么看法？那你觉得说，很多人会觉得加盟是骗人的，或者是加盟这个模式非常不好，那你又是怎么看待的？我看待这个加盟的方式是，第一个，他已经把原物料这个部分已经准备好了，甚至产品等的制作过程 SOP 他都把它设定好，那包含店的一个装潢呢，以及设计呢，都是请专业人士都帮你处理好了，所以说你对于失败的这个结果是已经免除掉一半的一个因素了。对，那大部分我是觉得说就要看自己努不努力，看自己努不努力。对。所以你觉得这些市场上加盟失败的原因是什么？我觉得是人为因素比较多。人为因素。对。怎么样的人为因素？我觉得人会成功是一个特质，对，不外乎你做生意，你就是要有热情，对，而且你要具备有人家讲的好人缘，对，那你的服务态度好不好，以及你在管理员工的这个部分，能不能协助员工处理事情，把它做好？所以我觉得这位先生分析的非常好，因为最主要是来自于自己的心态嘛，包含到热情，或者是对于顾客的态度，以及如何对待同仁这三件事情，我相信都是加盟者没有办法提供的，所以这一部分就是也感谢你的分享，谢谢你，谢谢。好，那这一场加盟展呢，整场下来其实我们访问了不少的店家以及路人，那最后得出的结论我会一一跟大家分享我的观点，因为毕竟在我们生活中有非常多的错误资讯，有时候我想要跳出来讲一些事情，但是后来想一想还是觉得算了，因为立场不同讲了好像也没有用。确实我最近自己也有遇到大概100多组人想要加盟我的品牌，那我们假设加盟金我们算100万就好，去乘以20间，轻轻松松2000万就可以入袋，但是考量到后续复杂的问题，而且这个问题是攸关到我们品牌以及企业的未来，所以想一想还是算了。因为大部分的人，不管是他要加盟还是要自创品牌，其他的心态都还没有成熟到能够去创业。我们先来讲讲加盟连锁以及直营连锁它的差别在哪里。从营运面来看，如果我们单纯就以扩散抢市占为目标，我们先假设它是一个能够赚钱的品牌，那直营相对需要开店资本就会比较高，因为全部都是自己出的钱嘛。那如果我们想要以店养店，也就是赚了一间店之后再去开下一间店这种模式，扩点的速度就会相对比较慢。而加盟这种形式呢，因为钱是由加盟者提供，那借助合作对象所注入的展店资金，就能够快速的开店，快速的去拓展自己的品牌，去提升品牌能见度啊，以及品牌力。那市占高的话，客人因为常看到这个品牌，自然就会产生安心感。光是这一点，其实可以说明加盟它的本意其实是好的。
那我们从管理层面来看呢，以直营这个形式，老板跟同仁的关系是雇佣关系，也就是他们是你花钱请的员工，那相对来说需要花很多的心力去培养他以及激励他，重点是一不小心他可能就离职，这种情况是非常常发生的。那如果我们现在是要扩张品牌去抢市占的话，这个难点就是我们需要培养非常多的店长，而培养店长需要花很多的时间以及心力，而且如果碰到跨区营运的问题，在管理上更是一大的挑战。但是直营对于同仁的管理性其实是相对比较高，也比较能够落实管理者的想法。不过直营的营运最复杂就是所谓的雇佣关系，因为绝对不会有员工比老板更在乎自己品牌的生死存亡。不过如果运气非常好的话，碰到一个能够把你的品牌当作自己品牌来去营运、来去管理的员工，那就代表你的运气真的非常的好。不过这种人是少数中的少数，或者是你的领导力非常的佳，这都需要一段时间的培养以及累积才有可能达到这样子的成果。那我们来看加盟这个形式，其实加盟总部跟加盟主是一个非雇佣的关系，也就是你沟通的对象跟你一样是拿钱出来拼的老板。那这样子的优势呢，其实至少加盟主的心态不会摆烂，因为都已经拿钱出来拼了，而且重点是他不会轻易的去离职。但是管理上加盟者也会比较多自己个人的想法，对比员工就会比较难以去控管，这一部分可能需要更多的合约以及规范来避免一些问题的产生。不过至少优势是在于彼此在沟通上是基于同一个水平面的，因为大家都是拿钱出来拼的，比较不会有摆烂的心态或者是无所谓这样就好的一个情况，那在沟通上比较容易达成彼此都认为 OK 的一个共识。加盟这种好赚，老板刚好不自己赚，那我客观的分析一下我的看法，加盟对于彼此来说的好处呢，以总部来看，我们可以用比较低的资本来去提升我们的市占率，又可以找到心态相对健全的合作对象。提升市占率其实对于品牌来说非常的重要，因为市占率高，相对的量体就会大，那量体大自然能够用比较低的进货成本去取得相关的原物料，当进货成本低时，自然而然就有更高的获利空间，这个获利空间你可以拿来自己赚，或者是给员工赚，你也可以当成给客人的回馈，就把它变成是你自己的一个竞争门槛。那除此之外呢，市占率高在行销推广上也能有加成的效应。好比来看，麦当劳今天在电视打一支广告，全台湾的麦当劳都会因此而受惠。那综合以上呢，自然而然我们就能够拥有更低的获客成本。那对于加盟者来说，创业其实最难的不是60到100，而是0到1，因为大家都会把创业想得很简单，以为只是研发产品、找到店面、找到员工、把门店装潢好就能够轻松开业赚钱这么简单。但是上面所提到的这些东西通通都是看得到，而看得到的都是最基本最简单，真正能够让你从零到一是那些看不到的东西，比如说品牌到底是什么塑形的，或者是行销的操作以及团队的建立，这些无形的是最重要、最能够决定一个品牌它的生死存亡。我觉得要让一个完全没经营过品牌的人直接去创业，他就只是成为经济部创业统计数据失败率的其中之一而已，并不会比加盟来得好。那更不要把会做产品当成是会创业或者是会经营。好比一个很会做菜的厨师，其实不等于很会经营的老板，因为做菜只是经营的其中一小环，那花一点点钱就能够买到体质健全且过去已经确认这个模式能够获利的品牌，会比起自己花一堆时间摸索最后还成为失败的其中一员来的划算许多。但是明明是美事一桩，这个社会为什么这么排斥加盟这个模式呢？那我自己个人来看，原因不外乎两个，第一个是遇到不好的加盟总部，第二个是遇到不好的加盟者。大部分人会认为是加盟总部出来吸金，但我自己的客观分析来看，其实有非常多的加盟者自己也未必具备成熟的心态，也才会导致失败这些问题产生，绝对不会只是单一方面的问题。站在加盟总部的立场，我想要告诉所有的加盟者，当老板没有这么简单，加盟经营不是买到一个成功的模式，而是买到一个相对成功率高的经验，因为创业本来就没有什么稳赚不赔，
而且纵使是他本来设定的品牌模式确实就已经稳赚不赔，但是也可能因为各种阻碍创业的行为或者是态度，最终都会导致你失败。那一个事业的成功不是单单只是花钱买经验或者是找到引路人，最重要的是你自己的心态。就像前面所访问的所有人，大家都一致的回答，态度决定一切。所以创业的重点在于你是否拥有解决问题的能力，以及你是否拥有发现问题的思维。如果你只是想要付加盟金，就天真的以为其他人会帮你打理一切，那我会告诉你，你根本不适合当老板。但是人就是这样子嘛，检讨别人比检讨自己的问题来得容易以及轻松。于是呢，不管失败原因为何，只要怪总部就对了。但是这真的是你当老板应该具备的心态吗？如果你选择开放加盟来达成某一部分你想达成的目标，那第一阶段至少你要确认你的品牌或者是你的店已经拥有稳定的获利模式。如果你已经确认自己拥有一个能够稳定营运的一个模式，那为了达成你的目标，你也必须要累积出你自己的健康金流，可能是你的直营店的稳定获利，或者是合理的供货贩售，而非以店养店，用加盟金来去堆叠你本来没有做好这些事情。因为只要加盟店没有赚钱，就非常容易造成品牌的泡沫化。这也是很常我们在市场上所提到这些蛋挞店啊，或者是某某的炸鸡店啊，造成泡沫化的原因。加盟是一个很棒的商业模式，但是它的复杂程度绝对不会亚于单纯创业的这种商业模式。如果说你还没有准备好，或者是你还没有相关的经验，建议你慢慢的开放，先去累积相关的经验，慢慢学习其中的每每角角。加盟主有赚钱问题事小，但是加盟主只要一没赚钱，衍生的问题一大堆，那对你来说就会造成非常大的负担。如果你还没有准备好，缺德钱真的不要赚。总结一下我参加加盟展的心得，加盟你可能会遇到不 OK 的总部，但是总部其实它能够把 CIS 啊、动线、产品这些都设计好，也是最困难最复杂的。那有碰过的人其实都知道，设计这些内容其实要花费的金钱以及心力其实不会比加盟来的便宜。但是我们只要用82法则来去判断，只有 20% 的加盟总部可以信，另外 80% 的都是来闹的，以及只有 20% 的加盟者是拥有足够成熟的创业心态，另外 80% 的可能连自己是谁都还不够认识。我们必须得找出那些关键少数，至少我们成功的几率就会相对高一点。而我们需要花时间去多做功课，不要因为加盟展或者是一些你还没有收集完整的资讯，三言两语就被轻松说服。如果因为这样就轻松相信，那被骗其实买到经验也是刚好而已。一个重点你要确认的部分就是这个品牌是否大部分的店都拥有获利的能力，这个是最简单要去判断的依据。不管是你要加盟还是要自行创业，三大获利关键分享给大家：人无我有、人有我优以及人有我灵。这里面所讲就是别人没有的但你有，这个你可以赚钱；别人有的但是我做的更好，我可以赚钱；别人做得好的但是我更便宜，我一样也可以赚钱。分别找出是否你的模式符合这三点的其中一点，那只要把事前分析做得够好，绝对能够找出我们自己心中的理想答案。听完以上的分享，最后想问大家，假设明天你要创业，你会选择 A 自创品牌， B 加盟创业，请在下方分享给我。你也可以留下你过往的经验，或者是你亲朋好友的一些遭遇。那喜欢今天影片的话，欢迎订阅我的频道，并追踪 IG。我是 Wiz 警长，我们下次见，拜拜。